哎呀，好累呀，躺一会儿。你瞅我干啥呀？有想法咋的？你给我起来，那是我地方。这么不要脸呢？你咋还不动他呢？跟我叫唤啥呀？你再说一遍试试。嗯，来帮手了，一个个的瞎吵吵啥呀？小点声啊，我还睡觉呢，情况不妙啊，赶紧撩吧。我才是大力士呢，我扛的不但多，他还不能倒，走路那轻飘飘，上六楼啊都不带费劲的。大爷还是你大爷呀，高手在民间呐，这小花给你画的太别致了，我太喜欢了。大爷，我这车也不洗了，回头给我整一个呗，行不？啊，看到了没有？看到了没有？以后打游戏如果队友没有技能支援，请不要带妈妈小学生了，因为他可能是猴啊。小姐们，聚拢过来看我的快叫救护车！今天天气好晴朗，出出好。站住！谁呀？是我一脚。兄弟，别动手，咱们是同伙，我也是鸡，你瞅瞅，你瞅瞅，看我花式带球，嘿嘿，左右左右，上下上下，嘿嘿，放兜里，进了。哎，球呢？不准调戏对方球员。孩子嘛，小时候调皮捣蛋很正常，鸡蛋坏了，咱可以再买。孩子童言无忌的父母吗？对不对？反正鸡蛋和孩子都不是我的。兄弟，加油！奥利给，干就完了。兄弟啊，你行，你真行。古有望梅止渴，今有玩手机疼啊！你是个人才啊！这是我养他一条狗，真的。我毫不夸张的说一句话，他的控球能力比我都好。哎呀，活得不如狗啊！